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这个事情就很搞笑啊！我有个朋友过来找我，他说这个镜头拍照就很糊，然后无限远的时候呢是没有成像的。我刚才也看过了，我还以为是我弄错了他什么东西，然后他告诉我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然后呢，我们两个在那里聊天嘛，在那里玩。然后我突然想我觉得他肯定有镜片装错了。然后呢，我就聊了很久，我说算了，这个买过一个算了，也不知道哪块镜片装错了。结果我就最后把这个后面拆下来第二块镜片，我说试一下吧，反过来装了一下，结果神奇的好了，所以就省了1000多块钱，不用再买这个玛米亚的镜头，太搞笑了这个事情，就花了大概1分钟把这个镜头救回来了。开始已经判了他死刑了，结果神奇的就好了，好了 ，Goodbye。